二宝，啊，雅娃去哪儿了？哎，厨房忙不开，我就让他给师姐送一二更去了。秦风呢？怎么让你送了？哦，你这再检查一下。哎，景田太君，大佐给林老板居胜。 景田先生，您怎么来了？应该我出去给您请安的，怎么反倒让您屈尊迁就我了？林老板，你没事吧？我能有什么事儿啊？有景田先生在，谁敢让我有事儿啊？哎，这地方小，说话不方便。 我陪您出去喝杯茶吧。哎呀，您看，这知道您要来啊，高兴的碗都拿不住。不爱的，我叫人来打扫便是。来人呐！我来吧。哎，这怎么好麻烦您呢？ 哎，死哪去了？ 景田先生，新来的不懂规矩。景田先生，别扫了您的兴，咱们走吧。雅娃。 你是不是很怕我？不过你怕我也是应该的，因为你，我失去了很多亲人和朋友。不过你也是无辜的，这事儿也不能怪你。其实你是个可怜的孩子，想不想学拳？ 看好了，嗯。
小心点。林老板，林老板，生日快乐！还有今天谢谢你。谢倒不必了，你要是念着我的好呀，就赶紧带着他走吧。你也别怪我狠心，实在是戏班子渺小，容不下大佛。日本人，我们惹不起。我不能眼睁睁地看着师父把最后的这点心血再搭进去。